次满足抹茶控、芒果控。为迎接炎炎夏日，日本京都百年抹茶品牌实力茶最新三款甜品来了，必吃抹芒奶酪布丁百惠，预计于7月11日上市。最下面是水性旋饼，接着淋上抹茶酱，再堆叠芒果雪落、芒果奶盖、抹茶双麒麟、酥脆饼前，最后放上整颗软嫩抹茶奶酪布丁，配料超澎湃，还有抹芒奶酪布丁刨冰，选用清凉的抹茶刨冰，包裹芒果酱、爱文芒果丁，顶端再搭配芒果奶盖及抹茶奶酪布丁，最后撒满抹茶粉点缀。以上两款甜品售价皆为265元。提醒，甜品仅在原百信义 A13 店内用限定贩售，第一波甜品6月20日起以一门市陆续上市，第二波预计7月11日上市。日本京都百年抹茶品牌实力茶强势吸手，中山区文青咖啡厅 Teller Teller Cafe 首推超罪恶实力宇治焙茶黑糖冰沙，特意选用宇治焙茶结合黑糖，整球香草冰淇淋打成超浓郁冰沙，香气十足，杯身还淋了一圈黑糖，增添口感，香薯又好喝，售价200元。再来的实力宇治焙茶欧蕾，则是现刷焙茶搭配鲜乳方鲜乳的组合，罪恶爆表，一次就能喝到茶香奶香，售价180元。加码吃联名甜点实力宇治焙茶提拉米苏，把实力焙茶拌入鲜奶油当中，再堆叠浸泡过茶汤的湿润绵密蛋糕体，最后撒上满满焙茶粉，入口就是浓浓茶香，售价220元。还能点到隐藏版甜点实力宇治焙茶昭和布丁，是和 Alpha Cafe 联手制成，每一口都能吃到浓浓焙茶香，搭配微苦焦糖，还挤上鲜奶油增添口感，售价130元。6月6日起至7月31日于 Teller Teller Cafe 限定开卖。人气素食品牌必胜客6月4日重磅新手库洛魔法使推出超狂联名必胜魔法套餐，把小樱持有的梦之杖变身成梦之钥匙之星披萨，还把剧中超可爱角色小可变身成小可包，搭配小樱比萨盒，搭配浓郁和风抹茶红豆内馅，口感甜而不腻。梦之钥匙之星比萨外圈包裹着满满之星起司，中间搭配日式咖喱马铃薯泥及德式香肠，接着盖上软 Q 麻薯皮，最后再以松脆马卡龙点缀，一旁还有马铃糖制成的小翅膀，神还原小樱手持的魔杖，梦之钥匙细节满满，加码再送一款必胜魔法吊饰，是迷你比萨盒，结合小樱、小可、芝士等人气角色，一共有4款式，随机出货，只送不买，库洛迷绝对要收藏。必胜魔法套餐6月4日起于门市、官网、PK App 正式开卖，售价749元，数量有限，售完为止。必胜客更打造必胜魔法巴士之旅，由双层观光巴士换装打造而成，走进巴士里头，还能看到小樱等人气角色立牌，铁粉绝对不能放过。6月10日前，只要透过 PK App 下单必胜魔法套餐，即可获得抽奖资格，一人中奖，两人同行，限量抽出48组，预计6月11日于 App 发出中奖通知给得奖者，6月15日正式启程。